1万起，找不到漏水点，倒贴2000，这个漏水量大的离谱，一天漏水1600方，1个月就是我1年的工资。这是我们的老东家了。今天我们又来到重庆化工厂测漏，每个小时的漏水量基本上达到300元。你知道这一天能漏多少钱吗？接到甲方的电话，我们星夜兼程赶往现场。这个面积到底有多大呢？如果说你要把主干道走一圈，基本上1天时间就没了。当你听到电机的共振声、管道流水声、蒸汽发出的声音、各种流水声音，就知道今天这是一个硬工程。里面通气水的得不得行？不得行，要不断。噪音太大了，还有点悬，我估计要断了。估计要断了更快。断了更快。你不断的话，这边噪音又大，如果光靠声音来辨别的话，要走好久哦。我们现在你们把那个闸阀关了，就能确定不漏了。把闸阀一打开就漏。一天漏1000方。今天是1600方，前面今天是800-900方。这一天1600方了。今天数据在1600方价。这个是整个厂区的一个面积，而市政供水是经过这个地方一直往前面走，延伸过来，经过这个位置，然后再往前面走，上来之后，这个地方有一个闸阀，一路往前面走，一路往这边走，这两边是中段。我们今天要测的是这2段，也是整个厂区基本上噪音最大的地方。一切信息掌握清楚，我们就开始通电准备设备。厂区设备运行声音加上电高的撞击声，简直是震耳欲聋。今天怕是再好的设备也不管用了。这种环境，我们还是使用氢气检测，可以大致锁定方向。上午由4弟子配合勘测。由于这个漏点非常大，都不用排水。我们刚把机器接上，还不到10分钟，才走到末端，机器已经开始报警了。难道这个漏点这么简单吗？心里想着这1万块钱真的是太好捡了。虽然说气体已经追踪到，但是我们最终定位还是靠声音来辨别。这个时候用上我们德国的进口听漏仪，把这个地方查了一遍。由于环境噪音实在太大，根本听不出来什么，感觉哪里都在漏，又感觉哪里都不漏。每天漏水量已经达到1000多方，肯定下面形成了空洞。如果形成了空洞，又是草坪层，那气体很容易窜上来，那导致这一大片都会报警。既然是做精准定位探测，我们尽量想办法把漏点锁定到最小范围，让甲方的损失降低到最低。我们的听音杆已经插到了管子的深度，但是没有一点漏水声波，这就奇怪了。主管是由这个地方上来，有一个闸阀。现在我们锁定了机器报警是在这个位置。而甲方告诉我们，管子是这样走过来的，这边有个3通，这个地方现在报警，然后呢，我们怀疑是不是下面地面空洞，是路面这个弯头出现问题。我们现在开始探测这一片，越是靠近厂房这边，机器运行的声音更加大。这个时候我们放上了防风降噪探头，感觉整个马路都在颤动，声音极其嘈杂。看样子目前要靠声音把这个漏点锁到确实很难，声音查找漏点现在是一点希望都没有，唯一的方法就是打孔取证，或者是把听音杆插到底部。听见这个声音，感觉像是漏点，但是还是没把握。我们沿着马路继续开了3个孔，每开一个孔，机器都会报表，但是就是不能辨别哪个是真漏，哪个是假漏。看过来嘛，你看，看没有？有可能冲空了。看，自己眼看看是吧？有可能下楼冲空了，下楼本来就是个空间是吧？对。现在唯一没有验证的就是这块草坪，我们还是要打孔取证，必须让听音杆直接漏点，这样才有把握开挖。我们机器开机10分钟左右，这个地方就有气体信号，但是无漏水声波，我们在对面马路这个地方开了一个孔，这个马路边上也开了一个孔。开孔之后，气体信号也有，但是漏水声波不能说很准确，因为整个地面都有噪音。那我们现在延伸到这边，再开孔看一下。最让人头疼的是这个沟里面能看见明管，这个是污水管，而供水管在下方，深度大概在1.4米。难道这个气体真的可以走这个地方穿透到对面去吗？而且明管两边都有少量的水出来。经过反复测试，这次漏点基本上已经定位，甲方的人员也要测试听一下是什么感觉。无论外面噪音多大，当你直击漏点的时候，听音杆都有震动的感觉。如果找到这种感觉，这个漏点8、9不离10是跑不掉了。这种情况下就很容易误导人。我们刚开始他把门声音，刚开始来听这个管子都有流水声音，证明这附近有个漏点。然后我们把水打开关闭的时候，气和水冲出来就发出响，响是走这边发出走，等一下之后那边才发出声音。那漏点肯定是居住于这边，人家打孔验证嘛，肯定在这边嘛，就这么个情况。这边我没打到孔了嘛，这打到孔都不咬人，看到这个位置。声音加上气体，双重认证。我们再加上一道绝活，你看这仙气飘飘的感觉，这个漏点100%稳定了。我们马上联系开挖。别动！我
头是吧？馒头。馒头破了，又是那个馒头酒出了，上次那个也是。馒头，哦，相当于像这里是馒头，那相当于是。当这个地方挖开之后，我们看见这个漏点。为什么我们花这么多时间来研究？第一，甲方告诉我们水管是这样走的，一个弯头，这边有个3通到这边，而我们挖出来的漏点，根本这边就没有管子，而是经过这个地方上去的。这前面这段时间浪费了我们很多时间，再加上这下面已经大量漏水，漏成空洞了，所以说这一片都有报警的声音。还好我们今天给它精准定位，拦截准确。挖开的漏点漏水量根本就达不到1600方。当我们在这边开挖的时候，我的小徒弟在这边发现了新的漏点，我们及时赶过去看一下这个漏点到底有多大。来吧，要看到吧，来吧，来看头来嘛。而这个漏点才是那个真正的大漏点。哦，差不多有1600方。不知道你们还遇到过多大的漏？本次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谢谢你的观看 ，Goodbye。评论加关注，维修不迷路。